今天的开箱文呢，是要跟大家介绍的是台湾当地生产的白人漱口水。那这款的漱口水呢，它有薄荷的清新味道，那对牙齿可以进行隐形的防护。那含氟及三梨醇，那可以帮助预防防止牙齿蛀牙，还有强化珐琅质。那白人口漱口水我蛮推的话，是因为它不会含酒精，那也不会刺激口腔，而且它不会有一种药水味。平常的话，我们在买的时候，我用过很多品牌，其实白人这个品牌我比较能够接受，因为它就是单纯的一个薄荷味道，不会像有一些漱口水会有那种药水味、化学味的残留。那通常啊，我们像你看它这样倒出来之后，它就是这样浅浅的一个蓝色。那在公司上班的时候啊，或者是吃完东西的时候，你只要这样一杯，然后漱口一下几分钟，那就会可以让我们的牙齿帮做到很清洁的作用。那最好的方式呢，其实是配合正确的刷牙习惯，是可以帮助预防蛀牙跟强化防止。那这一款的话，其实小朋友他也蛮能够接受的，接受度还蛮高的。那他其实也有出一款是那种随身携带的，那我们通常在公司我会放一瓶，那在家里也会放一瓶。那这个东西的话，它的制造跟保存期限都会印在瓶身这边。那目前的话，默默有做一些活动，那我们看一下哦，它在这边的话，它的全部成分是纯水、山梨醇、丙二醇、氟化钠、天然薄荷香料，然后还有一个叫做葡萄糖酸氨酯地，其实这都是符合公司的规定标准。那这边就介绍给大家。